欢迎收看《不止游戏》第22期，我是乔伊。本期我们来讲述一个曾经真实发生在1959年2月前苏联境内乌拉尔山脉中的诡异事件。我先给大家展示一段动画，能让各位大致了解事件的经过。56 years ago, Russia, the northern Ural Mountains, a group of 9 students of the Ural Polytechnic Institute embarked upon a difficult winter expedition to reach the Otorten Mountain. Their journey seemed to progress according to plan. However, on the 7th day of their trip, the weather conditions worsened. They lost their orientation and were forced to set up a camp on the slope of the mountain called Kolat Siakl.It was their last stop. 3 weeks later in Yekaterinburg, when their families received no word of their success, the first rescue expeditions were sent. On February 25th, 1959, an abandoned encampment was found. The tent was torn down and covered with snow, with all the group's belongings left inside.Further examination revealed it was cut from inside out. The surrounding footprints indicated the crew had fled the tent. They were barefooted. This suggests a frantic escape, characteristic of people scared out of their wits. Two sets of prints led to a forested area down the slope. The rescue team found an improvised fireplace and two bodies. They were lying in but their underwear, with cuts and scratches to their limbs, suggesting they had tried to climb the tree in panic.What could terrify them so much? The next three bodies were found scattered a few hundred meters from the first discovery. One of them had suffered a fractured skull, this despite no evidence of a struggle. It took the spring thaw, 2 months later, to enable the rescue team to find the rest of the victims. The last four skiers were found buried in a thick layer of ice and snow.Their autopsies led to even more bizarre findings. All of the bodies had severe internal injuries caused by an undetermined force, similar to that of a serious car accident. No external damage nor bruises were visible, besides a tongue ripped from one victim's mouth and a strange orange skin color. Much speculation arose from these puzzling events. Such theories included attack from the local tribesmen, from an avalanche or animals.Each theory, however, only served to create more questions. The truth behind this tragic course of events remains unexplained to this day. What really happened? Maybe the answer still waits to be discovered, deep under the snow. 这段动画来自于同名游戏《乌拉尔山》。当然，这个游戏也是我见过较为诡异的游戏。刚进游戏，在一个空无一人的火车站，我抬头一看，阳光正好，微风不燥，画面和光影效果还是不错。想必可以随着游戏的剧情能够探索乌拉尔山事件的真相。然后在一段空灵的女声中，我开始了游戏。还没玩十分钟，我就发现这个游戏诡异的地方。我在哪儿？我要干什么？我要去什么地方？环顾四周，穿越火车站和一个村庄，也没见到一个人，只有个奇奇怪怪的旁白在不停地叨念着莫名其妙的台词。Are you coming to me? 然后穿过一个树林和一个洞穴，啪的一声，我就掉到一片雪白的地方。In the end, the only thing I saw was a flash, an insufferable burning light. 最后找到这个帐篷，里面有个地图和指南针，我就晕了过去。I am right behind you. 等我醒来的时候，我已经在乌拉尔山脉，开始了我认为最为无聊的游戏体验之一。没人告诉你该干什么，要去哪儿，只是在深寒的夜晚，顶着风雪在乌拉尔山脉乱晃。游戏的特点之一是依靠一个老式的梳子指南针和地图寻路。通常你以为打开地图是这样的，一个光标标志着你所在的位置，然而这个什么都没有，依靠你自己根据的地形来识别你所处的地方以及要去的地方。对于路痴而言，简直就是灾难。在黑夜，周围全是山丘密林岩石的乌拉尔山，很难分清楚东南西北。同时，游戏的主角不但是个肾虚，没跑两步就头昏眼花，连地图都看不清楚，还不能跳，看着面前一个小小的石阶都翻不过去。偌大的地图看着像沙盘游戏，今晚才发现自由度很低，路线都给你规定好了的。玩了好一会儿，我终于知道我该干什么了。在偌大的地图里面，去不同的地方收集散落在风雪里面的纸片，纸片上用文字记载着游戏的剧情和乌拉尔山事件的一些细节。我玩了好一会儿，都忘了这是一个恐怖游戏。游戏唯一有意思的地方就是在这里。
其他大部分游戏时间都是在风雪里面赶路，四处收集纸片，偶尔遇上鬼魂只能躲，躲不过只能被他揍，想躲开他绕路又绕着迷路了，跑路两小时，遇鬼五分钟，最后我实在玩不下去了，去看看别的主播是怎么玩的，结果我发现大部分做这个游戏时光的都玩了一会儿，发现不对头就弃坑了。我现在到底是在哪个岔路啊？除了迷路之外还是迷路啊？真没有路了。我到底要去哪里？最后找到一个台湾主播，看到他迷路数小时，艰难地收集完所有的文件，然后回到地图中央的巨石阵，辛辛苦苦收集的文件被风吹走，主角气得眼前一黑，就到了第三章，在更黑的夜晚和冒着更大的风雪走向一个帐篷，听见里面一个女生尖叫，游戏就此结束。哎，自动化了。啊啊啊啊啊啊！喵喵喵！由于游戏的剧情过于扯淡，什么宗教献祭、苏联史诗复活计划，以及这个事件还被翻拍成一个同名电影，但剧情和游戏的瞎编程度不相上下。时空穿越回去变成怪物杀掉所有人这种酷炫的情节都出来了，但作为一个电影而言看看就好。以下是我竭力从各种渠道收集来的文件、资料和视频，都在讲述这个当年的神秘事件。然而你们也经常看过一些什么五大扯淡、夸大其词、过度渲染的文章、视频，以及一些阴谋论。我不能保证以下内容完全真实和正确，只是我花了大量时间，尽量让所有得到的资料让他们从多个角度正确拼合，避免一家之词，理性客观不带私货地为大家还原一个事件的当时情况。这个诡异的事件被称为迪亚托罗夫事件。1959年2月，在前苏联境内乌拉尔山脉，十名来自叶卡捷琳堡市乌拉尔技术学院的高山登山队员们决定去挑战北乌拉尔山东坡的奥托尔登山。这支登山队由登山滑雪经验丰富的巴兰二女组成，领队由23岁的伊格洛尔·迪亚托夫担任，其余成员年龄最大38岁，最小21岁。1959年1月27日，他们向奥托尔登山进发，但刚出发不久，队伍中的尤里·尤丁便开始发烧。要知道，在高寒地区发烧是一件非常危险的事，因此他不得不退出登山，回到最近的小镇伊夫杰利。那次发烧是上天给予他的眷顾，能让他活到2013年。而伊格尔·迪亚托洛夫以及他们的队员们继续向奥托尔登山进发。奥托尔人在当地土著曼西语中的意思是不要去，然而他们不知道接下来将会面临什么，以及之后由他的名字命名的诡异事件。两周过去了，在伊夫杰利的尤丁没见着迪亚托洛夫他们回来，但他记得临别前迪亚托洛夫说过会去山上多个地方走走，于是尤丁就独自回到了叶卡捷琳堡。当时学校正在放寒假，他也没有过多关心自己的同伴，以为他们之后自己回来了。直到2月16日，其他登山队员的家人们开始发觉不对劲，便联系学校。学校找到尤丁询问的情况，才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20日，师生和警察、军队在尤丁的带领下开始搜索乌拉尔山脉。到了24日，参与搜救的人数达到了2000人，军方甚至出动了直升机和侦察机。随着搜寻力度的加大，很快人们发现了迪亚托夫他们的踪迹。在奥托尔腾山山顶附近5公里处，发现了一个被遗弃的帐篷，帐篷里面空无一人，但他们所有的设备和行李都在里面。帐篷破了一个大洞，而且是用刀从内部割开的，周围有他们慌乱的脚印，脚印显示有人只穿了一只鞋，有人穿了袜子，甚至还有人光脚。脚印通往山坡高处的森林，
而随着调查的深入，在森林里面一棵高大的雪杉树下面，发现了两具只穿了内裤没有穿鞋的遗体，在树下有一系列篝火，以及树上有攀登的痕迹。因此，搜救队员判断两人只是在此歇息，并试图爬上树识别方向。之后的3月31天的搜寻中，又发现了3名队员的遗体，其中一人便是队长迪亚托洛夫。三人分别距离那棵雪杉树300米、500米左右和600米左右，几乎排成一条直线，而且都倒向帐篷的方向。五人的遗体被迅速运回到叶卡捷琳堡，并做了尸检。尸检结果标明都是被冻死，同时根据消化的食物，检查出他们死亡的时间在凌晨0点到2点左右。然而剩下的4名队员依旧没有找到。之后的多日搜救无果，官方停止了搜救。大家也认为这只是一次登山遇险事件，为这群年轻人的不幸感到惋惜，悲剧也渐渐被人们所遗忘。几个月过后，在1959年4月中旬，山上的积雪融化，一支登山队在一处积雪尚未融化的溪谷中发现了一些衣物，挖掘后发现了剩下4名队员的遗体。然而这次发现让整个事件彻底反转，发现的遗体位于森林边缘75米处，人们认为他们应该是从另一个方向逃生，失足跌落溪谷摔死的。四人遗体几乎躺在同一位置，身上覆盖着4米厚的积雪。然而当遗体运回叶卡捷琳堡后，发现事情并非那么的简单，这四人不是被冻死的，而是受到了致命伤害而死。四人几乎没有什么明显的外伤，衣物也较为完好，但内部伤害严重，其中两人肋骨几乎被全部折断，仿佛被一辆时速80公里的汽车撞击身亡，肋骨碎片刺入心肺，造成了严重的致命伤。另一名队员头骨严重变形，还有一名大腿腿骨碎成3节，身上的骨头几乎都是碎裂的。虽然雪崩会导致遇难者骨折，但这种骨折的情况是前所未见，并且非常反常的。然而最恐怖的地方在于，其中一名女队员的舌头仿佛被用力扯掉了一样，尸体上也没有找到舌头和连接组织。更加可疑的是，四人的衣物都充满了大量的放射残留物，这些反常的情况立即引起了高层的注意，下令让警方彻查此事。根据警方的调查，他们中除了有人头部严重受创，其他都无明显外伤，以及衣物较为完好，只有身体里面的骨头几乎都是碎的。警察排除了动物袭击，因为没有找到任何动物的毛发和痕迹。同时，如果被动物袭击，衣物不可能完好。有部分资料说有两人的舌头和眼球都没了，这里持怀疑态度。但所有的资料都显示，只有那名女队员舌头消失，推测应该是被狼和鸟类吃掉。但埋在4米厚的积雪下，不会有动物挖出尸体，更何况狼等动物一般吃猎物的内脏，而且它们的身体外观都较为完好，也没有动物撕咬的痕迹。甚至调查了附近的原住民曼西人，怀疑是当地土著杀害了他们，但离最近的部落都很远，并且没有外力打击的痕迹。根据当时负责尸体鉴定的法医回忆，这具尸体的骨折就好像是从内部直接断裂，而不是遭受了严重外伤导致的。在现存科学水平下，造成这种情况只有一种可能，那就是冲击波。因为人体的肌肉等软组织相比骨骼而言有较高的韧性，在冲击波的袭击下，硬骨头反而会破碎，软组织则会依靠弹性恢复。为了验证是不是冲击波，就需要检查内脏器官的受损，但除了知道两人内脏被肋骨碎片刺穿，其他内脏受损都没有被公开，之后甚至尸检报告直接消失。而冲击波一般是由爆炸、超音速运动等造成，但现场以及附近也没有发生爆炸的痕迹，所以无法判断是不是冲击波造成的。而当负责调查的警察查出2月1日夜间，在奥托尔人山附近天空中有一个诡异的橙色发光球体，同时2、3月当地多次有人目击该现象，甚至被记录在当地的气象记载中。于是警察调查登山队员的相机，冲洗出的照片也能看出几张在登山途中他们拍摄了关乎这个发光的橙色球体。当警方将该情况报告给上级时，立即接到了停止所有调查的命令，同时负责调查的警官被立即调离。同年8月，政府宣布调查结束，给出的正式说法是遇到了不可抗力导致的严重意外，同时封闭了该登山区域，几年内都禁止任何登山者进入。当时幸存因为发烧逃过一劫的尤里·尤丁，在2013年4月27日死于癌症。之后有不少民间调查团或者电视台走访调查，甚至有相关电影，但许多关于此事件的官方调查资料和线索不是消失就是被列为最高机密。同时关于舌头消失的诡异事件也无法得到合理的解释。这起事件基本到这里就完结了。以上是我综合各种资料总结出迪亚托洛夫事件的大概始末，而以下则是我个人的一个推断，不是什么真相的结论，但是我们尽量向真相渐渐靠拢。首先，我们将资料中什么坏星人袭击、迪斯卡尔节目中的雪怪袭击论剔除。Paper written by one of the hikers just before the attack. It includes just one chilling sentence. It says, "Now we know the snowman exists." Right in front of me
written by the student. This was it. 个人认为不能完全百分之百否定这些说法，但能99%的否定。在苏联解体后，人们从泄密的资料中了解事件附近曾经由苏联的 R7 洲际导弹试验经过。首先，迪亚托洛夫一行想去乌拉尔山区登山，尤丁因为感冒提前离开，然后剩下的队员行移到云地，决定就此扎营休息。在深夜左右，听到了一个轰鸣声，推测可能是 R7 洲际导弹试验或者某种军方的飞行器经过云地附近空中。因为之前他们的相机里面有拍过可能是这种东西的巨大橙色光球，然后这个巨大的轰鸣声在安静的山区里面显得更大了。队员们肯定不知道这个导弹会经过这里，因此他们以为这个声音是发生雪崩了。毕竟这个轰的轰鸣声和雪崩的声音差不多，攀登雪山的人对于雪崩是非常恐惧也非常敏感的，听见这个声音第一反应肯定是雪崩。于是他们立刻用刀割开了帐篷，许多队员的衣服鞋都来不及穿就开始逃命，所以帐篷从内部割开，以及他们的行李衣物还在帐篷里，应该是这样一个合理的解释。在黑夜慌乱中向森林跑去，等声音过去后发现没有发生雪崩，因为雪崩这种大规模自然灾害会冲毁帐篷，但他们的帐篷完好，还能发现他们的脚印，所以雪崩并没有发生。登山队员们很快发现比雪崩更可怕的事情在威胁他们，那就是零下30多度的低温以及他们单薄的衣物。于是他们被迫生火取暖，同时爬上树找下帐篷的位置，以及另外4名走失的同伴。然而生火依然不能保住2名同伴的性命，于是他们无奈取走了他的衣物。3人挨着在路上摆成一条直线，依次被冻死，上面5人能够得到合理的解释。剩下的4人衣物完好，没有身体破损，应该是黑夜中荒木走路摔落而死。摔死不会有明显的身体破碎，但骨头依然会碎裂。最开始我推测是不是导弹发射失败，爆炸产生的冲击波造成他们的惨状，然后导弹留下的辐射沾满了他们的衣物。但现场并没有爆炸的痕迹，因为爆炸痕迹会非常明显，基本上所有的资料都写过没有爆炸痕迹和打斗痕迹，所以他们应该是滑下悬崖跌落摔死。头部变形那个应该是头摔在岩石等硬物上面的。至于衣服的辐射，在当时的苏联地区原子弹试验相当多，尤其在秋天，这种轻微污染并不少见。同时事发前2年，1957年9月29日，在乌拉尔地区克什托姆发生了震惊世界的核灾难，当年至少有1000人死于辐射，同时狂风将辐射物刮到数百公里外。但这仅是一个线索，之后4人遗体跌落，正面不断累积的积雪滑落到溪谷加速掩埋，才有了4米的厚度。如果这些推论都处在他们事件自然发生的状态，那就无法解释一件事情，就是舌头为什么没了。当然，我唯一注意到的地方在于，当时苏联官方的反应，之前他们出动大量人力物力协助搜救，大家都一致认为这是一起普通的登山遇险，之后发现后面是人以及他们奇怪的惨状，关于事件的报告就开始被封锁，之后就不翼而飞。再加上当警察报告天空中有光球后，政府立马下令停止调查，封锁区域迅速解散。从这里我下一个不负责任的猜测，这起事件肯定和苏联政府有关。事件发生在什么时候？1959年，那个时候苏联和美国正在冷战，双方为了太空、原子弹以及军备竞赛而不断研制各种武器。迪亚托洛夫他们无意间闯入了不该去的地方，在登山途中拍下了苏联正在研制试射的秘密武器，就是那个橙色光球。当灾难发生的时候，叫第一级的警察、军队等部门理所应当会去协助搜救调查，但当得知有光球后，更高一级的军方或者苏联中央认为他们再查下去就可能暴露更多的军事机密，所以立马封禁了所有的调查，防止军事机密或者秘密研制的武器泄露出去而被美国得知。因此我认为这些东西并不是什么超自然、外星人、雪怪、灵异事件。迪亚托洛夫他们的死有可能是意外，也有可能是人为，但死后的反常现象就是人为造成的，舌头可以割掉，辐射可以是意外遗留，也可能是后期人为添加，反正报告被苏联政府收走或者故意篡改以掩埋真相，最后只需要告诉家属和公众，看这么诡异反常我们也查不清楚，一定是什么不可抗力，越弄得神乎其神就能越转移大众的注意力，以掩盖他们为了防止武器泄露的真相，让公众认为迪亚托洛夫他们只是遇上了超自然现象所遇害，总比让公众知道那个地方是军方武器试验场，是非绝密的新型战斗机，或者是正在试射能够攻击美国的洲际导弹要好。只是他们的操作方法不明，但结果应该是人为造成的，所以对于这种未解之谜，仅仅是对于我们绝大部分人而言未解，而不是全部的人。越是反常越是可疑的地方，往往真相却越简单。感谢收看本期的不止游戏，喜欢的观众朋友可以点击关注，我是乔伊，我们下期再见。